但我听说美的冰箱99抵300，还能叠加以旧换新补贴，赶紧拉上媳妇火速赶到现场，对不对？价格比较高了的哦。不得，他们现在火3月活动都是优惠价。我看了他们好久的微晶冰箱，有啥不一样吗？它那个1.6冷藏区搭载了微晶一轴圈，肉类不用解冻，随切随取，吃起来都是原鲜口感。那比传统冰箱好用多了哟。对呀，而且526升大容量，冷冻区还配备了4个超半米深的大抽屉，多囤点食材，一家5、6口人用起来完全没问题。它那个面板也有多种颜色，到时候选个你喜欢的。告别旧冰箱的烦恼，就来美的以旧换新。现在购买1级能效家电补贴20%，2级能效补贴15%，单品质高省2000元。那确实不错哟，趁那个机会跟妈老汉儿也换一台。当然没问题啊，活动链接就在视频左下角，有需要的都可以安排起来。